都没有一点好转的迹象，反而越来越严重，并且咳嗽的时间很有规律，每天上午10点左右开始咳嗽，几个小时之后，到了下午和晚上就没有咳嗽的迹象，但感冒发烧的症状一直反反复复。这样的状态直接影响到了他的正常上班，公司里的同事对他的态度也发生了大转变。有关心他的同事，也有同事担心他患上的是传染病，都建议他赶紧去医院检查身体。公司老板但担心他的状态，也担心其他同事受到影响，所以专门给他批假，让他去医院看病。白大姐是个女强人，虽然不想离开自己的工作岗位，但是她也深知这样的状态只会给公司造成麻烦，所以就请假去医院看病了。去医院做了一个全面检查，医生告知他患上了一种名为弥漫性泛系支气管炎的疾病，患上这类疾病会出现多痰剧烈咳嗽，同时还可能伴随鼻窦炎等的症状。这种疾病患病率很低，大多都发生在中国、日本等东亚地区，欧美